兄姐妹好，很高兴今天可以在这里跟大家一同宣讲神的话语。我们开始先，我们一同做个祷告吧。亲爱的父神，求你真是使用你的话语，今天给我们每个人提醒，让我们真是明白你的话语，你只知道怎么样去在我们每天的生活当中行出来。感谢神，听我们祷告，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名求 ，Amen。好，中国人有一句话说：“不听老人言，吃亏在眼前。”意思是，当人不愿意接受别人经验的提醒的时候，他们往往会吃亏。就像在面对这次新冠肺炎的疫情。因为有了2003年对抗非典型肺炎 SARS 的经验，香港政府很快就下令要求港人戴口罩了，所以现在我们每个人都戴着口罩，在接触时要保持一定的距离。但是对于那些没有经历的西方国家，他们不相信戴口罩，可能也因为他们认为西方人的体质比东方人好，又低估了病毒的威力，他们坚持不戴口罩。最后经过三个月的抗疫，谨慎小心的港人终于看到疫情受控了，但是那些不愿意接收港人经验提醒的国家，他们的疫情越来越严重。从上面的插图我们可以看见，在开始没有强迫戴口罩的地方，疫情到现在五月底，这个 data 是五月底的，还没有很大的改善。直到三月底，美国田纳西州被称为南方哈佛 Vanderbilt University 里面的医学中心的威廉·夏夫纳教授才公报，确定戴口罩是对人能减少传染最有效的方法。这样在四月初，美国疾病控制与预防中心就开始建议美国人使用布口罩来预防新冠病毒。这个例子让我们再次证明，向有经验的人学习是不容置疑的。今天我们要查考的经文的作者，正是一位对任父信徒生命中各种挑战都蛮有经验的老前辈，他就是耶稣曾对他说：“撒旦，退我后面去吧，你是绊我脚的，因为你不体贴神的意思，只体贴人的意思。”又曾因为害怕而三次不认主的彼得，走到人生最后的一个阶段，彼得决定写信，写彼得前后书，来提醒他们所有他所有的后辈，包括今天的我们，该怎样安然的等候主耶稣的再来。在彼得后书一章13-15节，彼得这样说：“我以为应当趁我还在这帐篷的时候提醒你们，激发你们，因为知道我脱离这帐篷的时候快到了。正如我们主耶稣基督所指示我的，并且我要尽心竭力，使你们在我去世以后时常纪念这些事。”所以我们相信彼得是在他为主殉道前，在罗马正面对着尼禄王的逼迫的时候写这书的，估计是在主后67年。在那个时候，社会流行一种叫遗训文学，是人在离世前把一生所领悟的传授给后人的一种文学。当时的人也相信在临终的时候，上帝会把未来的事还有以后的世界向他们启示，因为遗训文学的内容不单是立
遗愿者一生反省中所得的滋味，也是从上帝而来的启示。在彼得后书中，彼得分别三次，在第一章第十节、十五节，还有第三章十四节，叫读者要竭力，这充分反省。彼得要鼓励读者的心，这书也是彼得竭尽所能，责无旁贷的作品，是在离世前给信徒最后的劝勉。让我们一同读今天的经文，我们从第三章第十四到十六节一同开始，一二起。所以亲爱的，你们既然等候这赦事，就当殷勤努力，使你们没有污点，没有瑕疵，安然见主，并且要以我们的主恒久忍耐为给人得救的机会，就如我们所亲爱的弟兄保罗按照所赐给他的滋味写给你们一样。他在一切书上都讲论这些事。在经文一开始，彼得称呼他的读者为亲爱的。其实从第三章开始，彼得就不断地用亲爱的来称呼他的读者。在第三章一节，他说，亲爱的，我现在写给你们的是第二封信。在第八节他说，亲爱的，这一件事你们不可以忘记。现在又在第十四节，所以亲爱的，你们既然等候这些事，还有在跟着的第十七节，所以亲爱的，你们既然预先知道了。以彼得当时的地位，他是长老级，第一批开拓教会的人，又是耶稣在世的首席弟子，他大可以叫他们小子们啊，或者是称呼他们为散居亚细亚的或各处的信徒们啊，但是他没有。亲爱的原文 agapitos 是带着珍贵宝贝般的意义，在当时是用来称呼孩子、家人或者是很好的朋友的用语，跟现在的用法差不多。有些圣经翻译本把这个字翻成为亲爱的弟兄哦。如果这一刻彼得在我们面前，我们可以想象，这好像一位白发苍苍的老人家，用一种很肯定充满爱的眼光，语重深长地对我们说，他要告诉他主内的肢体他一切经验的所得，好让我们不走冤枉路，不重犯他犯过的错，不掉进魔鬼撒旦的陷阱。彼得说，所以亲爱的，你们既然等候这些事，这些事又是什么事呢？就是在前面第三章第八到十三节，彼得所讲的主要再来的日子，还有神所应许的新天地。彼得命令信徒在等候主再来的期间，要殷勤努力的使自己没有玷污，没有瑕疵。殷勤也可以翻成为竭力或者是尽力，没有污点，没有瑕疵。这样我们想到旧约献祭给耶和华的羔羊也是需要没有污点，没有瑕疵的。彼得在彼得前书第一章第十九节也用了同一个字来形容耶稣的宝血，就像是无瑕疵无玷污的羔羊的血。所以彼得对末世信徒的第一个忠告就是
要竭力追求圣洁，要尽力的保守自己的心思和言行，不被世界玷污，也就是我们常常挂在口边的，要过一个分别为圣的生活。这样，我们见主面的时候，当所有人都要面对神的审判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安然、平安、无惧地面对。那究竟怎样才算是竭力呢？这让我想到自以前常常丢手机。那个时候我平时平均一年会丢一次哦，花很多钱哦。有时一年竟然会丢两次，每次都是因为在做一些事情，要把手机先放下，之后就忘记了拿。等到发现不在手上的时候呢，我回去拿已经太晚了。记得那个时候我都很担心，每次要 放下手机的时候都很怕，很怕自己又忘记了。但不知怎么搞的，最后还是丢，就好像什么办法也没有的。有人曾经笑我说我不在乎，我知道我这不是，也许心里有很多事情在记挂吧。说我没有小心吗？我有。说我不够竭力吗？我想应该是说我不知道怎么去竭力吧。直到一位同工跟我提醒，他问我为什么每次要放下手机的时候不放在包包里呢？那时我才意味到我需要换一个包，方便我随时把手机放进去。那不，这不是借口哦。那个时候以前是常常被背囊的，所以很难放在后面。换了包后呢，在每次要放下手机的时候，我就刻意的提醒自己要放在包包旁边的袋子里，所以要买一个包旁边有袋子的。刚开始的时候有点困难了，之后就很顺手了。这个经验让我明白，竭力不是单靠意志力，要有合适的方法。同样的，当我们要竭力追求圣洁的时候，也不能单靠个人的意志，也需要有合适的方法。那我们又可以怎样追求圣洁，让自己没有玷污、没有瑕疵呢？在提摩太后书2:22这样讲，保罗曾经提醒我们，信徒要自洁，要逃避少年的私欲，头脑清新，祷告主的人追求公义、信德、仁爱、和平。所以追求圣洁合适的方法的第一步，就是要把自己分别出来，要远离让自己容易犯罪的处境，亲近爱主，可以为自守望的基督徒。我今天也有两个好同工跟我在一起，很感谢神，他也是为我守望。这样，就像我换了一个旁边有袋子的包包一样，方便我随时把手机放进去，不要给自己有机会随便放手机。除了要分别，也要培养习惯，就像我换了包包后要习惯把手机放进去。在主耶稣被钉十字架前的逾越节晚上，在约翰福音14章有这样记载，耶稣应许门徒保卫师，就是圣灵来帮助我们。圣灵来的目的就是要帮助信徒记得耶稣的教导，防避世界的玷污，行在神的真理里。所以合适方法的第二步，就是要留心顺从圣灵的带领。
接着彼得给门徒在等候主再来期间的第二个命令，就是要恒久忍耐。为什么要恒久忍耐呢？彼得在第十五章解释得很清楚，是为了给人，给那些还没接收福音的人有得救的机会。在彼得后书第三章第八节，彼得这样提醒我们，他说：亲爱的，这一件事你们不可忘记，在主看来，一日如千年，千年如一日，主绝不耽误他的应许。像有些人以为他是单言的一样，其实他是宽容你们，不愿一人灭亡，却愿人人悔改。所以彼得要我们以耶稣的恒久忍耐去等候他再来，要像他一样，为着让更多的人得救而忍耐目前我们很难接受的事情。虽然看到很多的罪恶，我们很想恶人快点的得惩罚，为他们所做的一切得到报应，但主说，我要给他们多点时间，让他们回转的机会，因为他们所做的他们不晓得。这个又让我想到我在读初中二的时候一次学生团契的讨论。那个时候老师给我们一个问题，他问你们希望耶稣快点来还是不要那么快来呢？我还记得我们差不多每一个人都说希望耶稣快点来，希望他来把所有的罪恶还有坏人都清除。但是有一位同学，黄同学，他说他希望耶稣不要那么快来。老师问他为什么，他说因为还有许多人不认识耶稣，耶稣回来他们就没有机会。我当时听到觉得很震撼，我忽然发现原来自己虽然领受了救恩，却不明白救恩的意义，也不明白耶稣的心肠，还是每天活在老我的里面，每天为自想，为自忙。在第十五节，并且要以我们的主中的以这个字，原文翻出来是指要把之后所讲的看为自己的责任。而忍耐呢，也可以被翻译为克制，可以是自我克制，或者是被人家克制，还有要承受挑衅的意思。彼得要信徒把在等候主再来时要承受的一切看作为自己的本分，就像主耶稣被卖的那夜，犹大带着人到可西玛利园去抓他，耶稣不但没有反抗，他还医治了那个耳朵被彼得砍下来的人，还有在十字架上钉钉瓜分他的外衣，在耻笑他，但耶稣不但没有反驳，还求父神原谅他们。这些就是彼得要我们学习的忍耐，要以我们主耶稣的克制和愿意承担挑衅为自己的责任，为的是希望可以得着更多的人，让他们能够得救，不受罪的影响。亲爱的，经历了这次新冠肺炎的疫情，或者是香港的社会事件，对你有什么影响呢？当中有没有主的提醒？有没有意会到要为福音的缘故，我们需要更多的忍耐，
要更主动的去见证神，为了那些还没明白福音的人多受苦，多走一里路。在第十六节，我们看见彼得除了跟信徒分享他的经历，也提醒他们，其实他所讲的，保罗也有写在他们给他们的信里面，就好像对他们说，我的想法跟保罗是一样的，所以你们要用心去听听，努力去做。跟着在第十六节后半部，彼得又特意的提到一些人在理解保罗书信中比较难明的部分的一些问题，让我们一起读，一二起。这些书信中有些难明的地方，那不学无术的和不稳定的人加以曲解，好像曲解彼得经书一样，就自取灭亡。不稳定的人是指对神的心不坚定，没有稳固的信仰和道德生活的人，因为他们的信仰生活不稳固，跟神关系疏离，对他的话语一知半解，对罪的敏感度也变得越来越迟钝了，甚至会为了掩饰或者是合理化自己的过犯而曲解圣经。而不学无术呢，是代表那些没有学问，就是不学也不问的人，他们没有受教的心，所以对于圣经里难明的地方，只有靠自己的认知强迫解释。彼得这里所提的不学无术的人，是指他之前在第二章一节所提的假教师，一些偷偷的把异端邪教说引进信徒群体的人。这让我想到韩国的新天地教会，因为二月份他们教会爆发了集体性的新冠肺炎感染，他们信仰的问题就一一被曝光了。根据网上的资料，新天地教会是在1984年由韩国人李万熙所创立的。李万熙现在已经88岁了，曾经参加过很多具争议性的基督教复兴运动，其中包括有60年代的橄榄树运动，还有被指控为诈骗的藏墨圣殿运动。新天地教会是属于末日论教派的，在他们的网站，他们自称为神在世上独一无二的国和圣殿，而教主李万熙就自称是再来的耶稣，他又宣称他们的教会是基督真正的继承人。新天地教会的教导他们的会众说，审判日会在信徒达到144000来的人之后来临，到那个时候，李万熙就会带着他们进入天堂。我们有读过圣经或者有听过苏牧师讲道的人都知道有关于末世论的教导，都知道很容易就知道他们所讲的是完全曲解了圣经。最后彼得又告诉我们，不论是那些不稳定的人或者是不学无术的人，他们选择了离经叛道，所以他们也为自己选择了灭亡的道路。跟着在第17-18节，彼得告诉我们如何避免被这些人绊倒的方法，让我们一起读，一二起。所以亲爱的，你们既然预先知道了，就要谨慎，免得受恶人的错谬引导，就从自己坚固的地步上坠落。你们却要在我们的主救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和知识上长进，愿荣耀归给他，从现代直到永远，阿们。所以一个避免受委屈神话语的人影响的方法，
就是要谨慎提防他们的错谬。这里彼得称那些曲解神话语的人为恶人，他们不但为自己走歪了，还有欺骗误导人，信徒必须谨慎。谨慎这个字带着留心和躲避的意思，因为原文的时态和语态是现在官声命令的语气，所以也可以解释为要不断的自我防备。彼得劝勉信徒要不断的防备，免得自己从坚固的地步聚落。这里坚固的地步是指心智和属灵生命上的坚固坚立稳固。要是我们不留心不谨慎的提防这些恶人的错谬，就是他们那些不合宜目无法纪的错误或者是迷惑，我们对神坚定的心智也会被动摇。对于恶人错谬引导人的例子，又让我想到之前所提的新天地教会，他们希腊教徒的手法。在社区里，他们有圣经学院，参加社会工作、文化活动，也有倡导和平。他们这社区确立的都是很不错的形象。在 BBC 新闻曾访问一位参加新天地的青年的人，问他为什么要加入，他说是因为在那里感到受接纳，得到很多的爱和关心。他们每天都见面一起查经，也有很多机会为他们的国度贡献，让年轻人的生活不再感到空虚没有方向。因为新天地的会众都被洗脑，相信当他们的信徒达到144,000人的时候，神的审判日就会临到，他们就可以进入天堂。为了让审判日快点到，他们就很积极的到不同的地方拉人进入他们教会。他们会派一些叫收割者的教徒潜入其他教会活动，向那些教会的信徒传教。在 YouTube 上面我也看过一个差一点进了会的韩国女生的分享，她说他们也在学校拉人，常常以一些学生的辅导或者是用英文学圣经为名来吸引学生。他又说他们其实是用新天地的经书教导，要是一些基督徒想查经也顺便学英文的话，他们就很容易被洗脑，洗了脑就离不开了。除了新天地教会，相信我们住香港的对起源于中国的异端传能神教会，也又被称为东方闪电的，也听得很多。他们也会派人潜入教会，使用温情攻势去拉拢人进入，跟他们一同查经。慢慢的，他们会开始让参加者看他们出的书来代替圣经，进行洗脑式的教导。异端会用不同的手段去拉拢人，他们曲解圣经的方向也层出不穷。要是我们不留心不小心，我们真的很容易会被欺骗。那我们又可以怎样自我防备避免受影响呢？彼得在第18节给了信徒一个很重要的方法，就是要持续的在主的恩典和知识上成长。圣徒必须持续成长。我们有留意在第18节长进这个字的原文是用了现在命令语气的，在希腊文的现在时态是用来表达继续不断的动作。所以彼得意思是要防备错谬的方法，就是要不断的持续的成长，让自己的属灵生命越来越壮，越来越坚定。
中国人有句话说，学如逆水行舟，不进则退。我们基督徒的灵命也是一样。那么怎么样才算是在主的恩典和知识上成长呢？是代表我们要多数算恩典，多看圣经吗？可以说是，但不只是。让我给大家解释一下，数算恩典可以说是基督徒属灵生命成长的一个很重要的初念，可以帮助我们加增对神感恩的心，在危难中能记得神是我们随时的帮助。但是若是只有记得神怎样帮助我们度过难关，就好像帮助我们有足够的口罩，家人没有染上肺炎，公司裁员没有裁到自己，久而久之，我们的神就好像为了让我们可以顺利过活而存在。记得有一次我去探我一个还没信的阿姨，她跟我说她很感恩。刚听到的时候我很高兴，但再想一想，怎么会晓得说感恩呢？因为我再问问她，原来她是在电视学的。我心想，他真的明白什么是恩典吗？之后我才慢慢发现，感恩这个词不是基督徒的专用。今天除了基督教，也有很多宗教，包括佛教还有心理学，都讲感恩的重要。在网上我看到这个上面说，他写感恩是一种文化的素养，是一种精神的境界，是一种社会的责任。你怎么想？基督徒要是不留心，不用心分辨，我们也会很容易的跟着世界看感恩，看什么是恩典的去走，自自然然就会淡化了主恩典的意义。就像成功神学一样，魔鬼很希望把人的思维从天国的角度拉下来，来到地上的角度，从永恒有价值的观拉到此时此刻地上的价值观。我们身为基督徒，我们明白神的恩典不止于人在地上的保障，我们经历过主耶稣的救赎，都知道基督最宝贵的恩典不是安居乐业，不是平安无事，而是让他信他的人罪得赦免，可以不再受罪的辖制，与神和好，还有圣灵的引导和提醒。所以要在主的恩典里成长，不但要懂得凡事感恩，我们还要藉着圣灵的帮助不断的反省，效法基督过圣洁合神心意的生活。就像保罗在以弗所书第14章第13节所讲的，得以长大成人，没有基督长成的心量。那我们又怎么晓得自己是在成长呢？我想有5个指标。第一，既然我们因着主的恩典得以与神和好，我们会因着神的与神相交，他的话语还有圣灵的引导，对神会有更深的认识。不但如此，我们会因着更认识神和明白他话语中应许的可靠，而对他的信心会不断的加增。我们又会因着更认识神，更爱他，也因此会更爱他所爱的人。我们会因着对神的认识，对神的信心，还有对神的爱增加，而更愿意顺服圣灵的带领，
最后我们会因为更愿意顺服圣灵的带领而对罪越来越敏感。所以亲爱的，要看看自己是否不断地在主的恩典和知识上成长，可以问问自己，我对神的认识是否越来越多呢？我对神的信心是否越来越大呢？我对神和我对人的爱是否越来越多呢？我是否越来越顺服圣灵的带领呢？还有，我对罪是否越来越敏感呢？最后，亲爱的，盼望我们都能认真的接受老彼得的忠告，指着切力追求圣洁，恒久忍耐，谨慎的提防错谬，还有持续的在主的恩典上和知识上成长，专心的等候主耶稣，好让我们到那个时候可以安然见主面。让我们一同祷告。天上父神，亲爱的主耶稣，还有陪伴着我们的圣灵，谢谢你们，谢谢你们一直的，谢谢你一直的在带领我们成长，也谢谢你赐下圣经你的话语，让我们知道当我们在这个末世的时候，我们真的遇到很多不同的事情，有时候让我们透不透气，让我们不知道怎么办，但神求你帮助我们，帮助我们知道怎么样去真是用心的等待，学习怎么样去追求圣洁，学习怎么样去忍恒久忍耐，让更多的人能认识你，也学习怎么样谨慎的提防错谬，坚持在主的恩典和知识上成长。我们不配，但是都是你的信实，你的爱，让我们今天可以成了你的儿女，所以求你带领我们每个人，让我们可以专心向你。感谢神听我们祷告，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名求。